卖给大家。那么大家仔细看，是不是又结了地，又让拿到了便宜的房，而且我们建设速度快，装多少？装10到15万人。按照新加坡的要求呢，组屋和一个社区、一个城市的功能大概120多种功能，我们会在这里重叠复合装进去大概50种功能。就所谓城市的功能，你比如生老病死养、就业、娱乐，这就叫立体城市。我们其中有一个产业研究，就在这个立体城市里，15万人干什么？我们算下来呢，大概有，如果是10万人，大概有6万人；如果15万人，有9万人是在这里边就业的。那么我们当然这个产业跟住房是要相关的，我们大概有3到5个产业是我们在立体城市里要发展的产业。我要把这个产业发展起来和客户有关。假定说我们是有医疗产业，那么医疗你必须是符合这个条件我才卖给你。所以你比如你是医生是护士，那我卖给你，这样的话你和我这个产业都有相关性。那你是炒房的，那我就不卖给你不就完了？我就是想卖给谁我就看的，我需要谁在这儿我就卖给谁。那么这样的话保证我们产业和城市呢是平衡的，这样子我们才有40%人是移动到外边就业的，而60%人就在这个城市里自己就业。这样的话减少了交通的和外部的一个负担，那然后在这个立体城市里呢能够自己生活，可能一周你出去一趟。你比如现在在北京，大家仔细看，你其实在海淀住着，有时候也很少来朝阳，对吧？所以人有一个习惯，一般来说都在生活和就业地方，如果说相对稳定，他每天的大部分时间都在这几个点上转。所以我们呢在立体城市里首先要考虑到产业和居住的人群的相关性，然后我们来选择卖给谁。的确我们要来告诉市场，告诉城市的领导者，告诉未来的人，城市原来可以这样。理想中的立体城市如何成为现实？立体城市的一个建设这件事情，的确我们跟地方政府跟各方面，我是一个理想，就我希望城市用这种方式节能，同时节地，同时节费，就节省大家花的钱，然后解决我们目前社会困扰的这些问题。当然我们经过测算呢，应该说目前如果说这个价格对所有的投资者来说都是有足够回报的，但是呢不排除个别投资人呢他们可能还会提出一些要求，会略有变化，但我相信80%到90%我们会坚守这个底线，否则我们这个实验，我们这个理想就变成了骗自己了。习惯了做房地产，就是比如说我买块地，跟政府、跟市场去博弈啊，怎么样成本控制啊，怎么售价？刚才讲到的，我们现在做的，我是做一个城市，做一个城市，要打破所有的思维。我就拿了很多啊，我们建筑师、规划师画的这个效果图，让他们看看是什么样的。那么要改变，先要把他们思想打开，然后他最后写在立体城市里发生的爱恨情仇故事。实际上就是说，有很多事儿呢，最大的敌人呢是你思考问题的一个习惯，就是你长期是这么想的，突然那么想。你比如我一说这个，大家说那么大的楼密不密啊，对吧？其实我刚才讲是中密度，因为容积率就6。日本有一个地方1.2平方公里，容积率12，已经建了700万平米了。我们去那儿怎么走都很舒服啊，没有什么。这就是你观念。这个观念不改变，我这件事往哪走都走不了。将来我们会把它做成一种游戏放到网上，那么放上去以后你就可以现在开始玩，在这上玩最后会挣到一个钱，这个钱到现实买房时候有用的，可以打折，让你在玩的过程中体验这样一个立体城市到底哪儿能走通，哪儿走不通，哪儿有问题，及时反馈给我们，我们在现实中来完善。这样子你玩得很熟了，你将来买了这个房你就自己知道去哪儿，就相当于国贸，你要从乡下来突然一天到国贸你就不会走了，对吧？但是你如果游戏已经把国贸这全都给放里边，你在网上已经玩得很熟了，你到了国贸自然会走。我们现在要做全球的这个立体城市的展览，我把它先通过模型艺术全球展，你们最后看这件事其实很简单，600万平米的一个建筑体系放在1平方公里上，差不多把望京所有的这些建筑重新摆一下。你们都读过很多书，我讲一个例子你就很容易懂。原来的收音机是电子管，
我们最早的计算机一个房子大，你看功能又差，占地儿又大，这就是今天的城市。我们现在做这个城市是晶体管，我们还不是集成电路，晶体管看着小了，你看台多了，功能好了，其实就这么，我们现在变成个晶体管的城市，压缩到一起重新摆一下，一定比原来更好使。但是呢体积很小啊，不能说小反而你的功能差了，这就像我们现在要从电子管的城市要变成晶体管的城市，一定是比原来更舒服。包括今天的发展，有家和房子的关系，家是必须有房子，但是没有房子临时也可以有家。一般来说嘛，按照我们这个字儿来说，它当然是一个上面一个屋子里头养头猪，这也就算家了。就是说你得有肉吃，你得有遮风挡雨地方，你得过日子。所以通常所有全世界所谓家是和房子的确有关的。我们呢只是说今天要成家都需买房子，那么只是说这个房子的产权法律性质其实是可以不同的，你租房也可以成家，借房也可以成家。另外呢你是临时找一个房，所以你要是自己不做决定，你总是在这样这样什么都想要，而且在很年轻的时候就什么都想要，基本上这一辈子都耽误了。所以千万千万要明确你要的这个东西啊是在很遥远，你现在要披荆斩棘，而不应该是委曲求全。所以你作为男人也很重要，就是你要决断。现在我就发现就是说你不做决定，你或者说我现在不能挣钱，但是我以后肯定能挣大钱，你赌不赌？你不赌拉倒，你只要敢于做这个决定，我相信总有女孩子会觉得你是爷们儿，她会跟着你受苦。你就这么窝窝囊囊的，那就是说女孩子更没有安全感了。其实你仔细看历史上最动人的爱情故事都是那特鲁的那爷们儿，其实也没房子。索罗有房子吗？关公有房子吗？开始都没房子乱跑，是不是？这种事你仔细看都行。所谓英雄救美人，你看那些英雄大部分都没房子。很早以前的时候，我们刚开始办公司的时候，我有时候突然有一天也问我说你看我像什么，问边上人，边上人就说像个落魄书生。我说我看我自己一看就是能挣大钱，但现在确实还没挣到钱的人。后来果真至少有一半是对象。其实你自己啊先要对自己的未来有一个规划，然后有一个决定，然后按照这样来做你所有的事情，然后一切阻挡你的事情和跟你这个事情不相干或者矛盾的事情，你要去解决问题，要排除这些问题。但你不能因为暂时是租的房子你就不成家，那你要都这样的话，我们中国人口目前要减少得很快，对吧？都去租房子就不结婚不生孩子，那我们怎么办？所以实际上呢我们还是要去看房子的一个法律的形式啊，并不是最重要的，关键就是两个人相处舒服了，找一个地儿安全地生孩子就行了，这就是个家。所以我觉得呢应该更重视两个人在一起生命的这样一个感受。什么是追求理想顺便赚钱？多数人呢实际上在房子里要是追求的是房子以外的东西，比如成就啊、情感啊、友谊啊、工作啊，这都是你们家以外的事儿，所以在这里只是个期许。但是在中国的确呢顺便它会有利，因为什么？整个城市化呀，房价啊都会涨，所以你会发现，其实你本来就是买个房自己住的，没想到十年以后、五年以后，发现还涨了好几倍，这是顺便赚钱。所以我特别坚持，我们现在一直讲的叫做追求理想，顺便赚钱，就是说你追求有用，顺便有利，这样的话，可能对你来说心里就比较舒服。如果一件事你总在算计它的利，其实很痛苦的，你永远算不平衡这件事情。因为它一会儿涨一会儿跌，一会儿你说把它卖了，一会儿说再租了第二套，你想一辈子倒腾这个事儿啊，你是不是福利绝对增加了呢？你到老的时候发现其实福利增加不是靠这个，而是靠你追求我们叫以为用的这部分，最终成功了顺便这房子就解决了。我硕士毕业以后将近十年都是没有房子的，但是不是说我老老实实待在一个机关他会给我房，但我不愿意，我就是要追求以为用，我就是要折腾，我要做我的事情，这样的话结果没想到顺便就折腾成房地产商了，
结果这房子又不缺了，这事儿就是这个关系。这就是老子讲的都是对的，就是相反相成。你从另外一个方向，别人不认为重要的地方你去奋斗，顺便解决了大家都认为很重要的事。其实这样子的乐趣啊，远远大于你盯在这个利上面天天去盘算。那比如说，我就说相关，当时我们很多同事也好，朋友也好，就盯着这个房子，就耗着在单位不敢动，就熬着熬，熬到现在就是一套房子。那么这样的话，其实这个快乐啊，我相信呢会减少很多。未来的住房状况是什么样？住宅这个价格，如果放到2020年还有10年，我觉得大家不必过于忧虑啊。有两个原因，一个是现在的政策啊已经关注到这一点，那么得不断的扩大保障房的这个供应，同时呢也照顾到夹心层，还有各种各样的一些政策，所以我觉得这个房价和你的收入之间的关系一定会比过去呢更加合理。从这个角度来说呢，我觉得不用太忧虑。第二一件事情呢，就是说我们从人口结构来看，因为我们现在上面父母都有两套房，对吧？如果你结婚了，丈母娘一套，自己父母一套，再过10年20年，这些前辈往生以后，房子就多出来了。所以有的90后就专门就说我们不用操心的事，为什么？将来房子多了，卖一套租一套，住一套还有富裕，因为人口是倒金字塔的。所以从这个角度看呢，实际上越往后这件事情呢不会像今天压力这么大。所以我觉得呢，大家放宽心，努力工作，然后呢根据你的收入来决定你线下是租是买，不要去做太勉强的事儿，千万不要根据过去10年里已经过来的这样一种情况去判断未来。你比如说你都更年期了，你老幻想青春期时候我一天长1厘米，今天我怎么缩了，是不是我还得努力去扛着100斤的担子？你这个年龄段不同，生活都过去了，所以要考虑未来的事。我们今天从2010年再到2020年，实际上不再会重复以前的事情，所以我觉得呢不一定心情要这么紧张来思考这个事情。